我叫阿卜杜日赫曼科比尔，今年29岁，是库车市阿克乌斯坦乡波斯坦核桃合作社负责人。毕业后，和我父亲在2013年成立了该合作社。合作社以核桃为主，生产加工核桃、打枣等产品。这是我们合作社有3大车间，用来完成核桃的加工工作。为了能让产量和产品质量的提升，我们引进了先进的设备，完成核桃脱皮、清洗、筛选等加工工序。这不仅保证了核桃的品质，也让产品量有价提升，收入也比之前多了不少。2013年初期成立的12人，一直到现在的280多人，不仅解决了乡里人们的就业，也让本地产品推广到了全国各地，利用本地的产品带领大家走向了致富。哎，阳光嘛，现在吃什么？没得很多的。哎，没事，别在不能就能回去噻。看一看我们的产品标装，包括商标设计，专门找设计师进行设计的，是不是特别漂亮？我们的产品主要分为线上线下销售，还包括京东、天猫、抖音等平台。我们在西安建了分站，我们把包装好的产品拉到西安分站后，再从西安分站转发到全国各地，这样大大提高了产品的销售量。现在我们的产品卖怎么样？卖的挺好的，我们批发的和包批发的都卖的挺好，销量也越来越好。